2006大地震造成山涧水圳有破损的情形，景美村长金志雄透过乡公所协助，经过三年多新建得以改善。不过最近嘉湾水圳也发生了破损情形，在秀林乡公所和农田水利署支持之下，也开始改善新建。三山溪上游有一处中美合作入口水圳，提供秀林乡和新人乡农民进行灌溉水田之用。由107年02年01的一场大地震有破损的情况，还好有秀林乡公所和花莲县政府大力支持，才能够得以的改善。而这次则是针对嘉湾水圳来进行改善。就是水圳部分里面啊，经过我们的铺路，因为出水口在我们三站，中美合作，我们做了一些也是像铺路会议。要怎么去施作，要怎么去进展，因为现在107年2月6号是刚好大地震，那就是他们那边有一些设施垮下去，然后经过我们族人这边提议，是不是说希望改进它，那就是水利会这边也在做一些，我们做一些水圳或是蓄水池，也很感谢公所这边提出来的案件也在做了，进行当中，从三站开始做到，因为有规律部分，因为有些村民在质疑说，为什么水圳没有到达到嘉湾，或者到和平，或者是到那个嘉明，那我就说，因为部分的规律是在嘉湾这边，因为初期是先把三站的规律，或者整个一些设施先做完成之后，第二期完的话。第二期再做一些嘉湾部落这边，那我们经过到一些公所很支持我们这样的方向，因为现在水利会改官派之后哈，又重新召开会议，也感谢我们的公所一些民意代表很支持我们说一定要这样做，然后就说一些按照说有些个人的土地，我们还要加强一下说我们设施，或是说我们去测量。然后是说在一些我们山站部落里面有同意做蓄水池已经做了几部分做了，那我们说还有两个蓄水池还没有做，也希望族人这边一样把它答应说一样去做，让大家有水供应给大家啊，感谢。金美村长金志雄表示，三山水圳在一年多前已经新建完成了，可以说是大大改善农民们灌溉用水。而这次由于农田水利会改制为官派了，不过他还是透过秀林乡公所和里友的协助来争取相关经费，后续来改善嘉湾段的水圳。因为对于农民来说，水可以说是他们唯一的经济命脉，也是生活的必需品。唯有改善水圳相关设施，不管是风吹雨打，都不会影响到重要的水圳的基地。山泉水才能够供应无余给农民们来使用。记者张英雄报道。